人生百态，娱乐开怀，欢迎收看《谈笑余生》。一提到西方各个国家的贵族，大家脑子里第一个想到的词估计都是狗血。他们的故事从不缺少话题，永远活跃在八卦的最前沿。在这些人之中，科林·坎贝尔夫人，简称 C 夫人，便是极具代表性的一位。如今已经73岁的她，依然能登上英国小报的各个版面，拥有着极高的流量，堪称贵族圈话题女王。双性人和老公闪婚闪离，靠爆料戴安娜王妃成名，帮恋童癖说话， C 夫人这一生可实在是太抓马了。不过这不是 C 夫人特别的地方，因为她特别的地方在于自己身体生理方面的与众不同，拥有两套生殖器官。 C 夫人出生于上世纪40年代末尾，从她出生的那天起，性别就是她的困扰，家人也因此而头疼，到底是当儿子养呢，还是当女儿来养？父母为这个孩子头疼的要死，最终他们选择了男性，以便他能过上更好的生活，即当时被认为是高级性别的一种生活，因此他们给孩子取名为乔治。小时候的 C 夫人，也就是乔治，一直被当作男孩来养，读的也是男校。直到他13岁进入青春期后， C 夫人突然感觉自己胸部变大，出现了一些女性的发育特征，这时候她才慢慢意识到自己骨子里可能是个女的，而且她也想当女的，于是就偷偷跑到妇科医生那儿寻求帮助。她的父母很快也发现了她的异样，但他们没法接受 C 夫人要成为女性的决定，因为他们家在当地很有名，豪门家族后代一会儿变男的，一会儿变女的，这说出去怕不是被人笑掉大牙。所以父母便把她送到医院里，接受了3个星期的疗程，那可能是 C 夫人一生中最可怕的3周。在医院里，家人们违背她的意愿，强行给她注射男性荷尔蒙，直到她的声音变得低沉，胸部缩小，脸上长了一些毛之后才停止。但在男校里，一个像乔治这样的学生无疑是很扎眼的，他成了被欺负和被孤立的对象。乔治无法控制自己对女性性别的渴望，因为在心底最深处，他就本该是一个女人。家里的弟弟们也不喜欢他，觉得这样的一个哥哥给他们丢人了，于是也对他冷言冷语。乔治就在这样的环境下长大了。对他来说，他的青春期是他人生中最痛苦的回忆。但终于，乔治命运的转机来了。随着他长大，他离开了家，前往纽约读书。在华丽的大都市纽约里，乔治找到了自己的一席之地。他开始从事时尚相关的工作，也做过模特。在他21岁时，他的祖母终于发现了他所面对的一切。于是祖母给了他$5000，让他去做了性器官的矫正手术，乔治正式成为一个女人了。开心的乔治将自己的名字改成了乔治亚·艾丽安娜·杰达，他决定开始作为女性的崭新人生。就像每个年轻的女孩一样，乔治亚对爱情充满着渴望，她希望能遇见自己的白马王子。怀着这份对爱情的期待，他遇到了他认为的命中注定的爱人科林·坎贝尔。科林·坎贝尔是一名公爵的儿子，所以他也是一个贵族。在认识了仅仅5天之后，乔治亚同科林·坎贝尔结婚了，因此乔治亚也成为了一名贵族。乔治亚认为科林·坎贝尔充满着魅力，他是他见过的最有人格魅力的人，他疯狂地爱着他。但他的父亲却不同意。老杰达先生看出这个男人不靠谱，父亲的眼光是雪亮的。实际上，科林·坎贝尔不仅脾气不好，还喜爱喝酒，甚至还吸食违禁药物，他可以说是五毒俱全了。但同时，乔治亚也没有告诉过科林·坎贝尔自己双性人的出身。很快，乔治亚的双性人身份被科林·坎贝尔知道了，他看到了乔治亚的出生证明上性别写的是男性，大受打击，没想到自己娶的是一个男人。
克林坎贝尔的家人也纷纷联系他，质问他为什么娶了一个男人。在贵族家庭里，这可以说是一件巨大的丑闻了。仅仅在结婚九个月后，这对夫妻就在各种各样的压力和不和下分居了。14个月后，他们俩就离婚了。这段婚姻是乔治亚一生唯一的婚姻，就这样惨淡地落下了帷幕。不过，因为曾经嫁过一个贵族丈夫，乔治亚就成为了一个贵族。她开始使用后来被广为人知的名字，这个来自她前夫的名字，克林坎贝尔夫人。离婚后的克林坎贝尔夫人经过了很多事情，她又恋爱又分手，过着自己的小生活。但生性喜欢关注的她不想要稳定的平淡生活，她想做一个名人。因为得来的贵族身份，她可以出席一些贵族活动，也认识了不少贵族，因此得知了不少英国皇室的消息。她开始写关于英国皇室的书，最开始这些书没让她得到什么关注，但在1992年，她推出了一本新书，瞬间引发了大家的热议。这本书就是很有名的《私下里的戴安娜，无人知晓的王妃》。就在这本书中，克林坎贝尔夫人爆料了戴安娜王妃的婚外情事件，她还写出了戴安娜因为抑郁而患上了暴食症。在当时，没人知道戴安娜的婚外情，这本书是第一个爆料的，这无疑引发了大众的广泛讨论。在当年，这本书就登上了《纽约时报》的畅销书排行榜，可以说在全球范围内都相当畅销。有媒体更是用每个英国人都在讨论这本书来作为宣传标语。一时间，克林坎贝尔夫人无人不知，无人不晓，成了最当红的畅销王室作家。不过，如此高的关注度也为克林坎贝尔夫人惹来了一些麻烦。首先，很多英国人都不相信他写的东西，认为他是在胡编乱造，制造谣言。他甚至因此被告，不得不打官司。不过，克林坎贝尔夫人坚称自己的消息是完全真实的。据她说，这些事情是自己的朋友告诉自己的，而这名朋友同时也是戴安娜王妃的朋友。时间很快也证明了她的清白。在1992年的12月9日，英国王室正式公布了查尔斯王子和戴安娜王妃的婚姻出现了问题，两人开始正式的分居。之后，克林坎贝尔夫人又陆续出版了很多关于王室的书籍，比如在2012年，她出版了一本名叫《女王的母亲：不为人知的故事》，这本书同样很受欢迎，但也充满了争议。作家雨果·威克斯和迈克尔·桑顿就公开批评这本书十分怪异和完全为无稽之谈，但也有很多人支持他的作品。曾有个著名的记者表示，克林坎贝尔夫人是一位不受任何诽谤恐惧约束的作家，她要么是自佩皮斯以来最伟大的八卦家，要么她就是个彻头彻尾的预言家。克林坎贝尔夫人从来不为任何像查证这样乏味冗长的事情操心。说实话，这段话与其说是对克林坎贝尔夫人的支持，更像是一种高级的讽刺。不过，克林坎贝尔夫人是不会因为一些议论而放弃自己的写作事业了。随着英国皇室目前为止最戏剧性的夫妻王子哈利和王妃梅根的出现，克林坎贝尔夫人的写作激情又燃烧了起来。她立刻出了一本书，名叫《梅根和哈利：真实的故事》。这本书讲述了梅根和哈利王子的生活与爱情。之后，他又出版了关于他自己母亲的书，名叫《水仙花的女儿》，一个家庭为摆脱母亲的自恋人格障碍而奋斗，还有关于女王伊丽莎白二世的书《女王的婚姻》。《名利场》杂志评价克林坎贝尔夫人为两极分化的人物，蒂娜·布朗则称她为有趣的晚餐伙伴。除了写作事业，克林坎贝尔夫人对自己生活的其他部分也非常热心。没有再结婚的她选择收养了两个孩子。在1993年，她收养了两个俄罗斯男孩，分别叫迈克尔·米莎和迪米特里·迪马。这两个男孩都跟着她一起参加了2018年英国的一档真人秀节目，他们俩都称自己为伯爵。这可见克林坎贝尔夫人的贵族式洗脑是很成功的，俄罗斯男孩也成为了英国伯爵。
在2013年，他还购买下了诗人伯希雪莱的祖宅歌林城堡，正式成为了住着大城堡的贵族。虽然很多人讨厌科林·坎贝尔夫人，但他书写的这些皇室八卦还可以看作是一种正常的八卦写作。科林·坎贝尔夫人最让人接受不了的一点是他对恋童癖的公开支持。杰弗里·爱泼斯坦是美国的大富豪，他建的罗利岛吸引了很多政客富豪去岛上同被囚禁的儿童进行性爱活动，可以说罪大恶极。在爱泼斯坦被判唆使17岁女子弗吉尼亚·罗伯茨卖身时，科林·坎贝尔夫人竟然公然在英国的《早安英国》节目上为爱泼斯坦辩护。她声称爱泼斯坦不是恋童癖，只是喜欢未成年人，并且认为未成年人和儿童有实质区别。但其实在爱泼斯坦被定罪的地方，这两者并没有实质的区别。很多人对她的发言感到愤怒，但科林·坎贝尔夫人坚持自己的言论，并在2021年6月参加节目时又重申了一遍自己的观点。不过这样的科林·坎贝尔夫人也会遇到她搞不定的事。哈里王子和梅根王妃一直是科林·坎贝尔夫人这几年关注的重点，她经常会分析两人的一举一动，并且在公开媒体上发表自己的观点。在19年末，梅根和哈里两人甚至亲自拜访了科林·坎贝尔夫人，希望她能为他们俩写一本传记。科林·坎贝尔夫人欣然同意了，但没想到哈里王子和梅根希望科林·坎贝尔夫人能按照他们俩展示出来的样子写，这让科林·坎贝尔夫人觉得自己受到了欺骗，因为她只想写真实的故事。她拒绝了两人的请求，并撰写了上文提到的关于哈里王子和梅根的作品《梅根和哈里真实的故事》。就是这样一个靠着噱头上位的老太太，但最终能赚得盆满钵满，不得不说是对现实的一种讽刺了。一生只结了一次婚，但她收养了两个孩子，过着条件优渥的生活。看来她想出名是有依据的，只有出名，她才能拥有今天的一切。好了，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欢迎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想看更多内容，记得订阅点赞，我们下期不见不散。